家呢都陆陆续续结婚，所以呢，我跟我朋友呢有越来越多的机会呢要当伴娘。现在呢非常流行呢，就是新娘呢要设计闯关游戏给新郎跟伴郎来闯。其实呢，我当伴娘的时候，我也非常乐意，就帮他们想一些闯关的游戏啊，然后还开一些事前的会议啊，然后非常认真的筹划这一切。但直到有一次呢，我就是我很认真的就付出这一切之后呢，我那个朋友呢不到一年就离婚了。给我一杯。就从那一秒开始，我就顿悟了一件事情：到底设计闯关游戏呢这件事情，到底有什么意义？根本就没有意义啊！难不成你今天新郎呢闯关没有过的话，你有种就说我当天婚宴取消吗？然后定金送给饭店的总裁当你用钱吗？不可能啊！不可能！而且呢，像我本身呢已经是一个30岁的老妹了。江湖上呢有一句话说。对，因为我们已经30岁了，我不能唱秋了，我非常害怕自己嫁不出去好吗，变成 LGBT 老婆婆。所以呢，如果我将来有一天呢有机会办结婚典礼的话呢，我觉得应该是我要当个闯关的人，我的新郎呢应该要设计闯关游戏给我来闯。那我本身是没有参加过就是一些豪门的婚礼啦，我相信应该很多女生呢就是会飞上枝头当一只大凤凰嫁给高富帅啊之类的，所以我每次在想说嫁给高富帅的话他们的闯关游戏会是什么，我想新郎应该就只要会飞水就过关了吧。大陆呢有一个最有钱的富二代叫王思聪，你知道身价7000亿，王思聪有一句至理名言，他说我交朋友不在乎有没有钱，因为不会有人比我更有钱。那在这边呢我也跟思聪说一下我交朋友呢也不看有没有钱，因为大家都一样穷，拿些钱来花花吧。那我想着像王松这样的人呢，如果他哪天真的娶新娘了，拜托他的新娘敢设计闯关游戏给他吗？如果他今天真的设计闯关游戏给他，好，王思聪真的没有通过好了，他当场说老子不娶你啦，肯定送给酒店。新娘一定立刻手刀冲出去大喊说拜托娶我，这才是真实的状况好吗？给我一杯爱情现实切，老妹呢不要再幻想，因为呢我非常害怕自己嫁不出去，所以 come on 欧巴，请你设计闯关游戏给我吧，我会为你闯关的。